是李俊。接下来这一个议程是有关于自由软体跟数位艺术，或是自由软体在数位艺术上的应用。那我先稍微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李俊，去年在这边跟大家做分享。今年很高兴能够再来这边跟大家见面。我有两件事情要宣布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如果在座有待会要参与 Lightning Talk 的讲者，麻烦在第4个讲者要开讲之前，到楼下的大厅第1排去集合。还有第二件事情就是说，我们这边所有的会议厅里面都不能够带吃的或者进去，除了这一点之外，因为这一点不算什么。算了，没有不算那种斜坡很高，大概是这样。好，那我就不多说了，我先介绍一下第一位讲者，是一位我非常要好的朋友，那他也是当今非常活跃的数位艺术工作者沈胜博。他今天要帮我们介绍的是一个程式语言叫做 processing， 他是专注于拿来做即时影像互动的工具。那我就由他来跟大家介绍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胜博。那这边主题是 processing， 它是一个Java base 的一个程式语言，它也不是说是一个程式语言，因为它是 Java， 只是说它是一个包装过。那包装呢，它是专门为设计师跟建筑师还有艺术家所设计，所以它的界面呢跟语法呢都非常简单。好，那我稍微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胜博。那现在是 OpenNet 台北的一个成员之一，他在台北大专任助教艺术家到9月以下，他本身也从事一些数位艺术的创作。好，那既然是要推广介绍推广 processing， 所以我会介绍一些我之前做过的一些作品，借由我做的作品，让各位可以了解说 processing 它到底可以做到怎么样的地步。然后之后呢，我会再简单的介绍它的语法，这样稍微做一下现场的示范。好，那这个作品呢是我在2008年6月时候做的，会看到是
当时只是一个纯粹展示在荧幕 LCD 荧幕上纯粹展示一个没有互动的一个数位作品。它是一个